还有一些匪徒不仅非法设卡索要物资，甚至看上了哪个女人，直接强行拉进树林为所欲为。护妻心切的丈夫，爱女心切的父亲，没被当场打死，也是奄奄一息的躺在地上，不一会儿就没了气息。这帮狗日的！之后的几个卡点都是他抢在我拳头中手，子弹打光了就用拳头，用脚踢，鲜血溅满了他身上的军装。此时距离千岛湖只有3公里。天黑之后，小龙带着2个战友出去打探消息，大半夜才摸黑返回。那帮囚犯控制了整个千岛湖当基地，人数至少500人，其中有几十名囚犯手里有枪。班长，别说咱们手里没子弹，就算有，咱们10把枪也干不过几10把枪啊！要不假装被擒，先混进去找到营长他们再说。也没把我笑死，不听了，我闭着眼睛继续睡觉。几人经过1晚上的研究，都没研究出个所以然。第二天一早，听我的，你们先在这等着，天黑之后摸清匪徒的老巢位置，接下来我先出马。你一个人行不行啊？那你们现在就去吧，掉落匪徒窝，等着大部队来救你们。众人沉默了。如果是天灾前，根本不需要大部队，1家派出所的警力就足以吓死所有匪。现在军警之力都用到了民生的问题上，全国都是受灾区，寻找物资都人手不够，哪里还有大部队前来救援？我跑到囚犯基地装批，成功的混进了基地，见到了这里的头目，并且把他们忽悠麻了。怎么样，生意还谈不谈了？不谈我可要走了，又不是只有你们这里才有我要的货。曾兄弟莫急，生意上门，我们自然热情欢迎，就是不知道曾兄弟想从我们基地要什么货。我一个嘎腰子的，还能要什么货？谁长了腰子，谁就是我要的货。闻言，堂上10人陷入疑虑，有几人又悄悄摸枪。一开口就要人，总感觉有诈，不会是奔着那些军人来的吧？曾兄弟不凡具体说说。要人呗，年轻的女人，男人也行。还是那句话，谁长了腰子，谁就是我需要的货。不过25岁以上的就算了，腰子割下来也没什么活力，到时候影响小爷我的口碑。堂上10人一阵交头接耳，其中1人离座从侧门离开。过了10分钟，带进来10几个乞丐一样的女人，高矮各不一样，不需要洗脸也知道颜值很低，身材也很普通，一个个抖得跟鹌鹑似的。曾兄弟，你看他们怎么样？你们不是号称杭城最大的基地吗？你们基地里的女人就这成色，不是这么拉胯吧？这满满的质疑，弄得10个头目觉得自己脸上无光。你不是说要年轻的女人吗？他们就很年轻啊。兄弟，格局打开一点，嘎腰子又死不了人，杀了可惜，养着又浪费物资，送他们去卖，只要还有一口气，就得给小爷赚钱。让10人震惊，被枪指着的10几个女人更是吓得痛哭求饶。这下子堂上10人看我的眼光完全不一样。兄弟一路过来辛苦了，不如咱们边喝边聊。早该如此嘛，什么生意是一顿酒席谈不下来的？如果有，那就2顿。饭桌上，我一脸嫌弃他们的伙食，接着又各种吹嘘我在缅国有一支10万人的武装力量，并且够几10万人吃几年的物资，物资堆积成山，根本花不完，把几人唬得一愣一愣。最后我假装喝醉，几人连忙上来打开我的背包，打开我背包的一瞬间，我一脸震惊，好家伙，华子整整2条，其中1条是拆开的，拿出一包隔着包装闻了一下，看似无味，但对于老烟鬼来说就是这个味儿。一袋面包不但没有一点发霉的痕迹，还散发着一股大麦的香气，这品质无敌了。包里还有1颗苹果和几个橘子，香味扑鼻。这鬼天灾，他竟然搞得到完好无损的水果。这种矿泉水我知道，进口货，以前超市里卖3000多块钱一瓶。最重要的是，包里还有1本笔记本，本子上夹着一支笔，打开一看，白成鸟老板 AB 型血，下个月1号手术；小成猪老板0型血，2个月内手术；臭成狗老板熊猫血，货难找。2人对视一眼，还真是嘎腰子的呀。好家伙，竟然是个身上背着半部刑法的狠人，还是专坑自己人的那种。把物品还原，2人轻手轻脚地退了出去。就在这时，我突然睁开了眼睛，站起身，从空间取出一只望远镜，轻手轻脚地走到一处窗口，轻轻推开一条缝，拨过望远镜观察山下。也不知道是不是巧合，我第一眼就看见了自己的直升机，上面还有几个弹孔，不知道内部有没有熊，这可把我心疼坏了，心中不断骂。直升机的旁边停放着好几辆军车、洒水车以及一堆生了锈的汽车。基地很看重这些交通工具，专门派人把守，人人抱枪，就是不知道有没有子弹。移动望远镜，无数的岛屿几乎没有人影，但凡有水塘的地方都有匪徒把守。这群囚犯把和营长他们关哪了？把人关起来也需要给食物和水源的养着，现在水源如此珍贵，该不会都杀了吧？我仔细想了想，觉得不太可能。囚犯也是幸存者，对所有幸存者来说，天灾就是天灾，他们根本没有意识到这是末世来临。几乎所有的幸存者都认为天灾一定会过去，社会秩序很快恢复如初。在这种心理下，难民为了哄抢物资伤及军人这种事时有发生，但黑恶势力杀害众军人这种事几乎不可能。说到底，
还是天生就对官方人员有敬畏之心？打劫军车，一不小心变成扣留军人，但戕害军人又是另一码事。干出这种触碰红线的事，也害怕大部队直接开着坦克把他们轰成渣。但是人呢？我换了另一面的窗口继续观察，除了基地里的那些囚犯，一个普通人都没看见，也包括之前带上来的那些女人。敢抢老子直升机，炸死你们这群狗娘养的！我大概了解了地形，并且找到和营长等人的位置，最后以几十斤烂白菜和一条万宝路换30个女人谈判成功，回到临时住所，将情况告知众人，并说出了我的计划。我操，这是哪儿弄来的？想知道？你告诉我哪里能弄到 M134 迷你港？阿龙立刻闭嘴。作为一名合格的军人，他打死都不会说。班长，咱们真的要包烂白菜吗？我还是觉得他很不靠谱。别磨蹭，先听他的。整装完毕，准备出发。从现在开始，你们的眼里只有我，你们的任务就是保护我的人身安全。我们再来对一次剧本。我是谁？老大。我们是什么人？境外嘎腰子的不法团伙。我们交易的最终目的是救营长和兄弟。我操，牛批！曾兄弟，你是我见过最牛批的人。这算什么？我手底下一半的军队已经开进边境，等昆城边境的新基地建立起来，直升机和坦克都会弄过来，到时候带你去玩玩。来，曾兄弟，喝顿酒再走，最好是多住几天。酒过3巡，我被女人扶回房间，女人刚要爬床就被我蹬回去。这天气，女人的身上一股馊味，闻着就恶心，哪来的兴趣？我一锤把女人打晕，偷偷溜了出去。怎么回事？是谁启动了直升机？敢抢老子直升机，炸死你的这群狗娘养的！正在喝酒的八个头目瞬间清醒。怎么回事？不好，有敌袭！老二呢？是哪个王八蛋敢袭击我们基地的？操，是那个姓曾的，真被老二说对了，这个姓曾的果然身份有问题。关押军人的荒岛上，几名持枪的囚犯骨干紧张地望着主岛上的火光，刚想做点什么，就被何营长等人偷袭夺枪。岛上除了几名持枪的囚犯骨干，还有几十名手拿刀的普通囚犯。成功抢到枪的何营长才开了2枪，就发现没子弹，敌众我寡的情况下，打光子弹的何营长他们马上被囚犯包围。这时候，旁边草棚里冲出10几个同样被关押的难民，他们形如乞丐，抄起木棍床板就扑了上去，但他们一个个都太虚弱了，根本不是这些囚犯的对手，很快就落了下风。一名囚犯骨干别在腰上的对讲机传来老二的声音：敌袭，把岛的人全部杀光！就在何营长等人以为自己要命散于此的时候，树林中冲出6人，朝着囚犯就是一波扫射。营长，你们没事吧？我们没事，你们怎么？算了，先去取回我们的武器再说。凌晨1点，在何营长等人的持续反攻下，整个基地被成功拿下，幸存下来的囚犯全部抱头蹲下。怎么还不动手？都杀了。那你是想放虎归山，还是把人全部拉回魔城养起来？拉回魔城养起来根本不现实，放过这帮囚犯，将来又会加害多少无辜的难民？何营长几乎立刻做出决定，一声令下，所有军人举枪瞄准。别杀我，我不是囚犯，我是御医，我是医生。医生，这可是末世最吃香的职业，属于走到哪里都被供起来的人物。就在何营长准备放这人一马的时候，你也配当一名医生？你如果是被迫的也罢，可你帮着这帮囚犯害死了多少狱警，他们哪个不是你的同僚？我也不配活着。如果不是我下令放人，这帮囚犯也不会祸害那么多的老百姓。兄弟们，希望你们还没走远，我这就来陪你们。一切发生的太快，所有人都来不及阻止。几名幸存下来的狱警悲愤交加地冲向那名医生，一顿拳打脚踢，直接把人活活打死。密集的枪声响起，直到打光最后一枪子弹，基地里除了跑掉的少部分囚犯，全部死在枪下。而我早就独自摸到基地仓库，我原以为就是一些破烂货，没想到仓库里的汽油都有上百桶，也不知道是摸过哪座军营，军用卡车、军用吉普、军用干粮、专业修车工具，棉袄细软多到数都数不过来。找了半天都没有找到热武器，估计这帮囚犯摸得的汽修连将所有物资收进空间，我还是觉得亏了。拿出来的物资倒没什么，关键是我扔出去的几颗手雷以及支援阿龙食人的弹药、安眠药，足够我心疼1年。天亮后，所有物资装车，何营长拿出一部分分给了那些难民以及几名不愿意同流合污一起被关押荒岛的囚犯。1个小时后，我操，家被偷了！你洗定了！你知道我爸是谁吗？傻屁！我从平湖基地回来，发现家被偷了，找到炸调帮的黄毛，从他的口中得知，一个名为调炸帮的势力崛起，在附近疯狂搜刮物资，扩张地盘。那帮人的情况你了解多少？都是一帮富二代，50、60人，但他们手下的混混多，200人左右。武器呢？有枪，但不多，只有几支。岂有此理！我不过是出去浪了半个月，竟然被偷家了！
入夜。汤臣一品一栋奢华大楼某个房间，灯光音乐，美酒美女，一群富二代穷奢极欲，纸醉金迷。一辆直升机猝不及防地出现在窗外。靠，搞什么？不要嘎我，我爸是市长，你要是嘎我，我爸一定……傻屁，小爷都无差别射击了，越是有身份，洗的就越快。你洗定了，知道我爸是谁吗？又一个傻屁，洗到临头了，还不忘牵出老子威胁人。平时没少占着家世欺负人吧？不要嘎我，我给你钱，我爸是一方首富。一群傻叉，世界首富的儿女惹到小爷，照嘎。接下来我一层一层嘎，一些衣裳不整的富二代，衣服还没穿上就洗在枪口下。几十名含着金汤匙出生的二代，就这样洗在了最好的年纪。混乱过后，我找到老孙等人，他身后有几十人，有几个是樱花小区的邻居，其他都是从其他小区抓来的呢。这些人一个个鼻青脸肿，有的伤得重，走路都需要人扶。我扫了一眼，没有见到女人的影子。他们呢？女人和孩子都在小区那几个混混手里，他们已经是这帮富二代的走狗。这车能用，咱们先回去救人。阿牛，你不上来吗？你们先走。急着回去救老婆孩子的邻居将车子开得飞快。等所有人离开之后，我开始大清扫。偌大的停车场，管它是好车还是废车，全部收进空间。近600平的大房子里堆满了几个房间的物资，咸肉、腊肉、牛肉、板鸭、香肠、脱水蔬菜等，都是经过真空包装，被很好的保存下来。收了点物资，都给你当酬劳。都给我了，那你呢？我有枪，还怕没物资？白大爷本想说自己拿1/3就好，一听这话就默默拎起地上的包。这世道谁有枪，谁拳头大。3年极寒，1年极热，接着又全球地震、酸雨，90%的陆地沦陷，人类的生存空间被压榨到极致。既然秩序已经崩坏，从今往后我就是秩序。小区里几名参与了偷家的混混听到枪声，当场吓尿了裤子。是牛疯子，牛疯子他没戏。刚赚了没2天的小混混们急忙慌地收拾东西逃命，结果才跑到楼下，就见到一群手拿武器的难民。拿下来这几个暴徒，我们去牛哥那里领赏。大佬，你可要为我们做主啊！他们不是人，红姐为了保护我们，被这帮禽兽，他们还把孩子全部锁进狗笼，动不动就拿鞭子抽打。高姐的自嘎让众人当场脸色煞白，几名小混混更是不断磕头求饶。谁是厨师？有几名做过厨师的难民走了出来。嘎人敢吗？几名厨师迟迟不敢点头。如果只是简单的嘎人，为什么要点名厨师？把这几只禽兽身上的肉都剔了，把骨架子挂在小区门口，看谁以后还敢打锦华小区的主意。做好这件事，每人5斤面粉，2斤水，5斤面粉，2斤水，这可是他们梦寐以求的物资。怕个毛，几个禽兽而已，就当是平时宰嘎那些鸡鸭类的畜生。几名厨师一咬牙，在几个小混混惊恐的目光下，拔出一把嘎猪刀。听着几个小混混发出嘎猪般的惨叫，一群难民惊恐后退，不忍直视，把活生生的人剃成骨头架子。封建制度下非人道主义的凌迟处刑，今日重现，太残忍了。但不得不说，经此一事，以后谁还敢打锦华小区的主意？活人剔肉的消息很快就传到了附近的几个小区，渐渐扩散到更远的小区。那些之前还骂牛疯子活该洗在外头的帮派，现在吓得魂不附体。一些帮着富二代助纣为虐的帮派，害怕被牛疯子清算，连夜收拾行李逃向别的区求生。一批军人也被这件事吸引了过来。现在全城名义上还是军管，人手有限，私底下的混乱想管也管不过来。但像这种嘎人手段，简直就是对官方的公然挑衅。岂有此理！光天化日之下，竟然私自处理暴徒，还用这等残忍的手段，这种事必须严肃处理。何营长，这不会是你干的吧？
传闻中把活人吊倒起来晒成腊肉，把活生生的小混混凌迟剔肉的那个丧心病狂的牛疯子，竟是他。有暴徒作乱，你应该把人交给我们处置。现在全城军管，私自处决也是违法的。咋的？枪毙我？只要你不反抗，我们只负责抓你，至于会不会被枪毙，法官说了算。切，你不怕方圆3公里发生大暴乱，你就来抓呗。这时简单走访群众的阿龙等人回来了。营长，我们问过了，曾先生跟我们去千岛湖的这段时间，那些人以为他洗了，外区的帮派跑过来抢地盘，本区的帮派自己人跟自己人争地盘，乱成一团，洗了不少人。曾先生回来放了2枪，这些帮派全都老实了，几具剔了肉的骸骨一挂，外区的跳虫都不敢踏入这个区半步。咱们真把曾先生抓走了，这一带又要乱起来，到时候还不知道洗多少人呢。我也知道何营长是带着任务来了，军人以服从命令为天职，我也不会傻到跟军人对着干，只能给对方找台阶下。何营长，我嘎的都是该洗的垃圾，这些禽兽的所作所为罄竹难书，手段是残忍了点，但乱世用重点，这也是为了震慑那些蠢蠢欲动的臭虫，间接的维护一方社会安宁。何营长心里何尝不知，天灾之下每天都在洗人，洗者已逝，活着的人还要继续拼了老命活下去。如果真把我拉去枪毙，这一带肯定又会乱起来。组织人手不足，有些事他们想管也无能为力，但又不能放纵我这种想嘎人就嘎的行为，最后只能甩下一句狠话便离去。下午，我从空间找出一只充气泳池，就放在天台上，紧挨着直升机，长8米，宽3米，高1.5米的充气泳池，足倒了上百桶矿泉水，几个大冰块，舒舒服服的泡了个冷水澡。我是这一带的大名人，无数的小区帮派虽然不敢惹我，但私底下一直关注着我的一举一动。大佬，门口来了一帮人，是附近几个小区的，他们说什么？他们说想买你的洗澡水。他们想买什么？今天负责看守大门的雪儿也是一脸的莫名其妙。你的洗澡水，他们说想买你的洗澡水，交易物资都带来了。被门杆挡在外面的一群人热得汗流浃背，一个个嘴唇严重干裂，他们脸上的表情非常复杂，羡慕嫉妒恨嫌弃无可奈何，更多的还是对水源的无比渴望。只是洗澡水而已，最近1个多月严重缺水的他们连料都喝过。小姐姐，你赶紧帮我们说几句好话，再等下去游泳池里的水都蒸发干了。是啊，我们带来了很好的物资，绝对不敢拿乱七八糟的破烂货来跟牛疯子，不跟牛哥交易。小美女，你好人做到底，赶紧帮我们说话。这些人拉着上好的物资，急吼吼的跑过来，还真是为了购买大佬的洗澡水。洗澡水虽然有点膈应人，但他也心动了。急热之下，全城都缺水，连城外的水库都干了。最近在市场上能买到的水都是乌漆嘛黑的脏水，还有一股腥臭味，煮开了再喝，都一趟趟的拉肚子。就算是大佬的洗澡水，那也比这些脏水干净10倍、100倍。就在这时，天台扔下来一根水管，在楼下等待的一群人争先恐后去抢水管。都别抢，什么时候排好队，我什么时候放水，一人接一桶。都听见了吗？牛哥不放水，你们打破脑袋都没用，赶紧排队，每人都有1桶。然后新的问题又出现了，有些人的桶大，有些人的桶小，吵得不可开交。大街上越来越多的人提着水桶往樱花小区跑，求水的帮派成员闹得动静太大，附近的难民都听见了，纷纷往这里赶，交易物资什么的都在后面。还有一些山穷水尽的难民，什么物资都没有，纯粹想来白嫖。不能说想白嫖的难民不要脸，人都快可嘎了，还要什么脸？我眼看乌泱泱的人群往小区聚拢，烦不胜烦，让他们走，搞得乌烟瘴气，水不卖了。一时间一片哀嚎声，各种求饶声，最终都不避避了，老老实实排好队。清澈的水源从水管流出，听见水声，人群都沸腾了。明明无色无味，还是洗澡水，但此刻他们仿佛闻到了水源的清甜味。接到水的人留下物资就跑了，生怕慢一步就会被抢。结果刚跑出小区大门，就跟涌向小区求水的难民打了个照面，双方一阵，可疯了的难民一拥而上。干什么？这是我买的水。第二个拎着水桶跑到大门的人一看这情形，立刻转身往回跑，抱着水桶站在21栋的墙根下一动不动。接到水的人发现情况有变，也拎着水桶跟那人站在一起。越来越多的难民聚了过来，一双双贪婪的眼睛死死地盯着两人的水桶。有难民蠢蠢欲动想动手，干什么？也不看看这是什么地方，在牛哥的地盘上撒野，我看你是活腻了。一提到牛疯子，差点就忍不住动手的难民浑身打了一个激灵，心不甘情不愿地退了2步。最后一人接了8分满，水管就流不出水了。后面来求水的人当场傻眼了，没水了，赶紧离开吧。离开？怎么可能？他们不但没离开，反而把墙根下的帮派成员给围了起来。分点水给我们呗。做梦！怎么着？想在这里硬抢？牛疯子的地盘
我们当然不敢硬抢，我们去大门外等着你们，除非你们一辈子不出来。已经得到消息的各帮派派来了一群人来接装到水的成员。我看谁敢呛我们的水，谁他妈敢呛，直接往心里砍，不怕洗的尽管来。天灾之下，难民人手一把武器，但人心不齐，根本不敢跟那些帮派对抗，只能失望的离开。我来到楼下，看着一堆堆在地上的物资，长虫的陈米，长虫的面条，方便面，过期火腿肠，过期罐头，拖鞋等等，差劲是真的差劲，反正没一样能入我的眼。但哪怕是帮派，这些东西已经算是很好的物资了，外面那些难民根本就吃不上。过来，一人拿点物资回去。几名维护秩序的邻居千恩万谢的拿着物资走了。雪儿见我还蹲在地上，以为是不想动手。大佬，你去散步吧，我把这些物资运到你楼上。没事，我只是在看米虫。米虫有什么好看的？极热超高温，人和牲口都被活活晒死，你怎么还会生虫？我操！你多久没洗澡了？给我滚远点，臭得我晕头。大佬，你怎么能说一个女孩子身上臭？臭还不让人说？不会说话就不要说话，我咒你一辈子讨不到老婆。哼！阿牛，我是来告辞的。告辞？我有2个儿子，一个在闹城，一个在北都。闹城的是小儿子，他托一位亲戚给我带话，说他一切安好，希望我和他妈带着孩子去投靠他。他在军部工作，各个方面比普通人强。极寒刚结束的时候，我就想去找他，只是那时候手里没物资。闹城，军部。极热之后就是史无前例的大地震，山倾地裂，海水暴涨，大厦倾倒，瞬间成为平地，高楼集中的城市更是地震重灾区。上一世我出城早，我和很多难民一起住在郊区的山上。大地震那天，亲眼看见整个魔城瞬间化为一片废墟。在自然灾难面前，人类永远是那么的渺小。我们所居住的大山也被震塌，黄沙漫天，分不清白天黑夜。等我醒来的时候，上百的难民只活下来几人，大地满目疮痍，到处都是喜人，喜状一个比一个惨烈。有的人被大树砸成肉泥，有的人被大石压碎了半边身体，有的被树枝刺透腹背，高高挂在树上，更多的人被掩埋在泥土之下。我们几个幸存下来的人，曾经跑回城中救人，忙活了整整3天，没有发现一个活人，缺少专业救援工具，连钢筋水泥都切不开，几吨、10几吨的断墙抬不动，根本就不出埋在废墟下的难民。1个月后，从地震中幸存下来的难民前往外地求生，稀稀拉拉的难民总数加起来还不到800人，然后1半以上死在路上。闹城有战备司令部，军备力量绝对强悍。大地震之后，闹城是第一个最快建立起基地的城市，并且是分别建立了军方、官方2座基地。最早的一批难民什么都不用教，只需听从安排就能登记进入基地。进入军方基地的难民无论男女，15岁至35岁必须参军，为基地建设出一份力量。进入官方基地则听从组织安排，重建部分基础设施，以及开垦荒地种植食粮，解决一部分民生的居住温饱等问题。基地实行积分制，民众凭积分兑换生活用品，绝不养任何一个闲人。后来越来越多的难民涌进闹城，摊子实在太大，没有粮食可吃。闹城2座基地倍感压力，不得不及时做出调整。难民想要进入基地，必须上交部分物资，没物资一律不予通过。发展到最后，滞留在基地外面的难民比基地里面的人还要多几倍。要不是守卫有枪，又是一帮以服从命令为天职的军人，这些难民早就强行闯关，如三坤一般的冲进去，疯狂打家劫舍。魔城离闹城很近，但我赶到基地的时候，已经人满为患。我交不起物资，在基地外面徘徊了1个月，就开始四处流浪的苦逼生活。我不知道眼下的魔城总共有多少难民，但极热结束，大地震接踵而来，全城的难民将喜伤殆尽。闹城有不少海产品，我得去收一波，主要还是惦记潜艇、渔船，能弄到1艘潜艇，那就是锦上添花。至于渔船，海水倒灌时收集的几艘都有不同程度的损坏，有1艘龙骨断裂无法使用。闹城离船城很近，船城的朱家尖码头灾前禁渔期停靠3000艘渔船，纵然被天灾损坏不少，总有1艘能让它白嫖。我本来也打算在极热结束之前离城，现在不过是提前1个月出发而已。这样，你在家等我2天，我也要走一趟闹城。地震即将来袭，我为离开魔城做着准备，联系到炸掉棒的黄毛，找来了几个电焊工给车子加外壳。哥，人我带来了，会不会找的太多了？我点头表示没事，带着他们走进地下停车场。一到停车场，包括黄毛在内，所有人都愣住了。面前的车位上停放着几辆完好无损的车辆，干净的跟新车一样。1辆大 G， 1辆加长包面车，1辆军用卡车，旁边是一堆生了锈的废铁。
废铁旁边放着发电机、钢铁切割刀、电焊工具，还有一台风扇。我拿出一张图，图上的车辆外壳包了一层铁刺，仿佛是一头野蛮霸道的钢铁刺猬。这是要打造末日战车，你们能打造吗？10几个工人看着图纸讨论着，工程量虽然很大，但只要材料齐全，绝对没问题。确定没问题之后，10几个工人就开始动工，一直忙活到凌晨12点。3辆末日战车打造完毕，车顶焊接了行李架，方便装载行李，也可以载人。所有车窗玻璃安装了铁栏，既不影响视线，又具备安全保障。除非遇到神枪手，但这种几率不大。最牛的还是车身四围安装上了铁质倒刺，灯光下每一根倒刺都泛着野蛮的寒光。别说暴徒冲上来打劫车辆，就是不小心挨了一下，都能把人刮个肠穿肚烂。绝了！太霸道，太野蛮了。开着这玩意儿出城，别说暴徒，连鬼都躲着车子走。工人们纷纷表示，要不是时间不够，他们都想在车头安装一排1米长的尖枪，哪个不长眼的暴徒敢冲上来，直接串成一串。送走工人，我回到地下停车场，将改装过的末日战车收进空间，地上的工具以及巴掌大的废铁都收了个干净。回到家，我打量着家里的每一个角落，仿佛还能看见昔日父母叫我吃饭、陪我看书、陪我玩耍的场景。时过境迁，但对父母的记忆依然深埋于心。这是父母留给我的房子，如果没有那场史无前例的大地震，我说什么也舍不得离开。把有用的物资收进空间，我找到老孙等人道别，并嘱咐他们尽量搬到开阔的地方。如果有一天情况有变，你们一定要第一时间出发去闹城。阿牛，我们后会有期，你独自在外一定要保重。我们也没什么物资拿得出手，这几包盐是我们的心意，你一定要收下。大家认识多年，又一起被迫迎接该死的天灾，人非草木，要说没处出一点友情，那是不可能的。东西你收回去，你回去叫大家到停车场等我。既然你们不走，我给你们拿点物资。还拿什么拿啊？出门万事难，天灾之下，出门就更难了。你听我的，我不差物资，行李多了，上路反而麻烦。地下停车场，所有人都来了。我脚下放了一大堆物资，奶粉、土豆、大米、面粉、方便面、火腿、面包、水饺等食物都有几百斤，密封的桶装水、石头、棉被、棉衣、夏衣、鞋子、帽子，装了几大口袋。旁边还有一辆改装过的面包车，张牙舞爪，看着很吓人。大佬，你真的要走吗？我舍不得你。死丫头，你怎么还不洗澡？臭死了！凌晨的第一缕阳光下，直升机缓缓起飞，老孙等人一个个伸头望着天空，目送着大佬离开。史无前例的大地震即将来袭，并伴随着前所未有的大海啸，所有城市崩塌，海水淹没陆地，90%的生命消逝。我在郊区找了一处空地降落，让白大爷先走，悄悄把直升机收进空间。从郊区进城，步行至少需要2个小时。刚走到公路上，就被一群难民给盯上。我手里拿着枪，他们不敢硬来，但是又舍不得放弃，一个个像狗屁膏药似的，甩都甩不掉。再他妈的凑上来试试，看你们有几条狗命，都给老子滚远点！几个人不仅没能把难民吓跑，反而令难民们兴奋起来。他不是武警，武警是不会无缘无故打死老百姓的。大家不要怕，我们一起上，只要解决了他，物资我们平分。不要命的尽管来！哼，老子开轰炸机的时候，你们还在你爹的蛋蛋里。老头，你吓唬谁呢？我。剩下的几个暴徒贼心不死，但面对宝刀未老的老头，他们明显变得无比谨慎。行啊，老头，我们本来只想要物资，既然你早起，你用枪打，你不讲武德。傻屁！什么人敢在闹城开枪嘎人？世道虽然乱了，但是全城军管，普通人持枪依旧是重罪。士兵们握枪的手紧了紧，随时准备射击。大家冷静，这里面有误会。你又是谁？谁让你站出来的？你们是一伙的？小同志，我是你们白副司令的父亲，这位是护送我过来的小兄弟。你说你是白副司令的父亲，你有什么证据？班长接过证据看了起来，有身份证，有光荣退伍证，还有一张全家福的合照。都把枪放下！大伯，我们接到过命令，如果在郊区遇到您，第一时间护送您进城。你们2个必务将大伯一家平安护送到军属大院。你这把枪，天灾之后捡的。军警装备肯定不能出现在普通民众手中，否则一旦出现一批武装力量，后续将可能发生不可控的武装暴力事件。百姓不得携带枪支进城。这样吧，你把这身装备留在这里。不可能！白大爷见情形不对，赶忙过来打圆场。副司令父亲的面子得给，他不可能坑害自己的儿子。班长这才放心。
2个小时后，我将白大爷送到军属大院，拒绝了大爷的挽留，便匆匆离去，找了一个无人的角落，取出改装的大巨越野车，往朱家尖码头方向开去。路上，一些难民被心中的贪婪烧坏了脑子，竟然发了疯的冲上来，妄想用身躯逼停车辆。我操！快把东西搬走，让他过去，让他过去！暴力团伙主动让道，本该嗖的一下开过去的末日战车竟然停了下来，这让所有暴徒吓得抖如筛糠。他停下来干什么？你问我，我问谁呀？谁是头儿？兄弟，不，大哥，我是这里管事的，您有什么吩咐只管说。我的车顶空着。都他妈还愣着干什么？赶紧把好吃好喝的全部给大哥搬上车！大哥慢走！大哥走好！大哥空了再来了。后面我如法炮制，玉卡打劫，车顶上的物资堆了2层。作为有实力的男人，走到哪里都不缺物资。不要啊！这个女人被3个男人围着，我把3个男人碾洗之后，下车把女人4肢挑断。肯尼玛，没看见车都走了吗？小姐，让我再啄一口，就一口。回去啄你玛，滚！他看着远去的铁钢刺猬，觉得不可思议。男人不都喜欢玩英雄救美这一套吗？他怎么直接走了？难道是我魅力不够？不，这不可能！打从极热开始，他这一招就没有失败的时候。就在他想骂几句的时候，不禁睁大一双眼睛。他掉头了！快来扑我！车辆的轰鸣声由远而近，所有演戏的暴徒都在心中偷笑。小姐这一手段简直是无往不利，一片一个准。今天这个傻子市值大飞扬，车顶堆了好几层的物资，想想都觉得美。不要啊！我不嘎你，自会有人让你比血还痛苦。那个时候，也许你有空想一想，那些被你欺骗丢掉性命的人，当时有多绝望。末日战车离去，猫在远处的小暴力团伙眼冒绿光的冲了上去，搜尸的搜尸，捡武器的捡武器。3个臭烘烘的暴徒一脸淫笑的围住女人。表姐，你也有今天啊？他手脚都废了。哼，该有的地方不是还有吗？先伺候好哥们几个，之后锁在公路上为我们挣钱。我通过后视镜看见几个乞丐一样的暴徒扑向地上的女人，面无表情，没有半点同情。上一世什么样的仙人跳没见识过？极热之下，每天可洗的难民无数，暴力团伙都缺水喝。曾经冲上去英雄救美的男人，怎么就不带脑子想一想？普通难民有水把自己擦洗的白白净净了，瞧见一双美腿，智商全掉到了下半身，洗了也活该。我来到码头，找到了此地的万事通，一位自称炸天帮的人。第一，帮我把车上的物资全部换成干货，品质最上乘的那种。第二，帮我联系一下出海的渔夫，我要订一批鲜活的海鲜，越多越好。第三，尽快帮我收集一批中药材的种子，只要是中药材都行。史无前例的大地震降临，全国工业文明将不复存在。西药缺少原材料，即使设备齐全，原底斑还在，也是巧妇难为无米之炊。低迷的中医重获重视，将由衰转盛，哪怕还没毕业的中医院学生都会成为香饽饽。老板，第一件事完全没问题，1天之内就能搞定。鲜活的海鲜也没问题，我们炸天帮很多人都是渔夫出身，认识的很多。就是中药材的种子，这个需要时间打听，1星期，超过1天我就不收了。田超一听不收了，一改为难的表情，一副打鸡血的模样，急冲冲的走了。趁着天还没黑，我拿出户外用品，搭帐篷、砌灶台，摆上桌椅，撸起袖子炖上一锅鱼头豆腐。鱼头豆腐吃光了，往滚汤里扔蔬菜，吃饱肚子，喝上一杯加了冰的果汁，整个人往椅子上一躺，简直不要太惬意。我的脚！救命！那人肯定被惊醒了，别管他们，先把人抓住再说。结果奔跑的暴徒中，只有一人祖坟冒青烟，没有踩中陷阱。面对接连倒下的同伙，他没有半点同情，反而变得更加兴奋。太好了，这样一来，我就可以独吞那些物资了。嘿！天超，救我！快救我！呸！你们一帮垃圾，成天就盯着别人的物资，干一些伤天害理的事，现在遇到狠人遭报应了吧？活该！想我救你们，做梦！救了你们，将来还不知道多少人被你们害死。老板，货已经备好了，我们走吧。来到交易市场，3家海货店的老板早早在门口张望，一番挑剔，一番扯皮，与3家海货商交易了2200斤的海货，价格相对便宜的干海带、小鱼干都有300多斤。3家海货老板喜笑颜开，物资绑上车，用网罩住。老板，
您下次还来进货吗？我明天傍晚会来一趟，如果你们的海货质量不变，我再订3批货。重要种子的事，你给我盯紧点，必须是好种子，别拿不发芽的坏种子坑我。敢坑我，想想山上那10几个暴徒的下场。车子开到无人处，我将物资收进空间，接着又去进货去。没办法，空间里的物资太新鲜，拿出来换，我舍不得。忙着呢。哥，您这是回闹城吗？要不要下车歇会儿？哦，你确定要请我下车坐坐？都愣着干什么？还不把好吃好喝的都给哥装上车？马仔全部行动起来，土豆装上，红薯装上，馒头装上，白酒、红酒、洋酒装上。对了，明天我还会回来的。他说明天还会回来，是什么意思啊？意思就是还要咱们的物资。到底谁才是土匪啊？烈士地震即将来袭，我意外得知狗家不但私藏军火，还有潜艇，并且不顾民生，宁可把船只放在海边烂掉，也不接受官方调用。那这些东西都是我的了。小伙子，我看你骨骼惊奇，有没有办法帮我们弄一批药品？药品？对，什么药品都行，但最好是消炎药、止血药、碘伏纱布、破伤风疫苗等等，或者你有门路帮我们联系一下也行，我们拿物资抵。你们能有什么物资？军警饭都吃不饱，能给什么？就在这个时候，有巡逻军人走过，我看着军人抱在怀里的枪，眼馋的不行。未来只会越来越艰难，但要充足才是王道。一个大胆的想法在我心中诞生。大爷，眼下的情况，药品比粮食还难求，如果你们愿意用枪支弹药交换的话。不可能！难道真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吗？此时我的内心是复杂的，我收集到的药品确实数量惊人，但消炎、止血等治疗外伤类的药品在天灾之下属于刚需级别，若是暴力横生，命如小草，我也怕自己不够用。就在我内心有点动摇的时候，极寒的时候，狗家不知道从哪儿弄了一批军火，还没腾出手收拾狗家，现在又出了一个敢打军火主意的人才。狗家3兄弟争家产，5艘渔船宁可放着，也不肯接受军方征用的那个狗家。大爷，我急着去市场验货，回见。狗家有枪？狗家有枪啊，有渔船，还有潜艇。还有潜艇，这简直是想要什么就有什么啊！你仔细给我讲讲狗家的情况。我们随意找了一个地方坐下，通过天超口中得知，3兄弟在极寒的时候摸了一座军营，得到了上千支枪械，子弹更是数不清。极寒结束，全城军管，3兄弟怕被清算，把枪都藏起来了。不管狗家3兄弟藏在哪里，我都要把他们找出来。大地震马上来袭，时间不等人，我必须想办法尽快弄到手。晚上，我趁着海边没人，偷偷将几艘船收进空间。来到狗家岛屿，我是长子，家业本来就应该由我继承。我呸！你他妈除了玩女人还会干啥？我才是爸心中的继承人。狗屁！自古以来都是长子继承家业，兄弟姐妹拿分红过日子。可笑！大清都完了，你还来封建社会那套？谁有能力谁当家？你们2个争了这么久不累吗？听听我的意思吧，分家。绝对不行！分家，家产平分，咱们还是3兄弟。如果你们都想独吞，也得有那个命。你是在威胁我们？老三，为了点家产，你是打算嘎了我们吗？生什么气？你们在私底下就没想过弄嘎兄弟，独吞财产吗？分家吧，再拖下去对谁都没好处。黄局长每隔2天就来岛上，除了劝说我们同意征用渔船的事，还有那批枪的事。老子就不同意征用怎么着？至于枪，有本事他们再来找啊！远在天边近在眼前，是他们自己没本事找出来，找不到证据，老子就喜不承认。远在天边近在眼前，也就是说热武器就在岛上，或者说就在这座岛的附近，也许藏在海底。不应该啊！但凡跟枪支弹药有关的事，情节极其严重，高度重视之下，掘地3尺都不为过，早该搜出来才是。整个岛上有什么地方是不能搜查的呢？总不能藏在祖坟里吧？烈士地震来袭，海水倒灌，全球90%陆地沦陷。我必须尽快找到可落脚的岛屿，躲避接下来腐蚀一切的酸雨。接上集，我挖了狗家祖坟，果然找到了武器。这特喵的顺了一个师的武器库吧。96式自动步枪上千支，手枪10支，狙击枪20支，轻型机枪100支，重型机枪50支，还有火力凶猛的掷弹筒和迫击炮。弹药5000多箱子，每箱弹药600发左右。将这些东西都收进空间。发达了！我摸回院子，将院子摆着的直升机收走。
找到海边船只，潜艇通通收走。早上，三兄弟发现停在院子里的直升机不见了，紧接着发现老爹的坟被挖了，藏在坟下面的大批热武器全都不见了。三兄弟互相怀疑，互相质问，甚至掏刀子要打起来的时候，负责在码头看船的员工脸色煞白的赶来告知，而潜艇都不见了。老大老二蹲在地上抱头痛哭，连最有城府的老三都气得呕血。完了，我狗家完了。我回到管理所找到老朱，送了一袋土豆给他，准备离去。奸商，资本家，凭什么我们饿肚子，他就有这么多的粮食？兄弟们，我们把车站的物资抢了，我们这么多人，我就不信军人真敢开枪。妈的，抢他！你们干什么？谁敢动手一下，我就真的开枪了。在暴徒的煽动下，乞丐一样的难民组成人墙，一步一步靠近，每个人都贪婪地盯着车上的粮食，而守着这里的军人只能一直警告。这一刻开始，老朱三人看我的眼神就不同了，从最初的感激、友好、亲切，变得疏离陌生。我能理解他们三个的心情，但这是末世，以前那一套只会让事态越来越严重，官方以后还有很多亏要吃。接下来，我回到闹城，将一封信交给了白老头，上面写着接下来还会发生什么灾难。然后回到魔城，再一次劝说老孙等人跟我走，看他们执意不走，我便也给了一封信件。之后的日子，我找了一处空旷地带，静等地震的到来。这场地震持续了3天，海水倒灌，全球陆地沦陷。我必须尽快找到可落脚的岛屿，躲避接下来腐蚀一切的酸雨。地震过后，本来就灭绝了大部分生物，再经历一波酸雨的浇灌，彻底成为了废土世界。起初幸存下来的人们并不知情，都在雨中狂欢，这又导致一大批的人类灭绝，并且土地受到腐蚀，种不出来植物。海中的鱼类90%变异，无法食用，人类的生存空间被压榨到了极致。我找到了一片岛屿，躲在了山洞中，直到酸雨过后才出来。在空地上，我拿出来各种器械工具、水资源，开始建造属于自己的世外桃源。庆幸的是，我在这里找到一只活着的狗子，往后的日子也会陪伴。我快憋疯了！我决定出去看看这个操蛋的事情现在怎样。荒凉、荒芜、支离破碎的大地，一片死气沉沉。即使少数有水源的地方，依然是一片杂乱的枯草。少许枯干逢春，发出2根绿芽。蓬头垢面的难民，一个个瘦得像竹竿。他们蹲在废土之上，寻找着一切可用、可食的物资。草根、树皮、树叶都是他们的食物。有人发现了一捧观音土，还没来得及掩藏，就被其他难民发现。刀具棍棒齐上阵，连石头都是难民的武器。一个个难民倒下，观音土被鲜血染红。有难民用石头砸中了野狗，还没跑到野狗面前，已经有无数难民扑上去分食，仅仅10秒便分食而尽。半个小时之后，我发现前方有一座基地，很小的基地，类似2年前拦路设卡收取过路费的卡点。基地人数不少，正围在一起起哄。我利用望远镜观察，一群男人正在围观几个同伙欺负一个女人，那个女人已经奄奄一息。草尼玛！我继续盘旋，观察到地面有个牢笼关着一批难民。我从空间里取出一把大力钳，丢了下去。拿到大力钳的难民利用大力钳将锁剪断，铁质栅栏被推开，难民争先恐后地爬出牢笼，一个个激动到流泪。爬牢笼之后，一个个捡起地上的石头，疯狂报复那帮畜生。刘哥，我继续寻找着人类生存的地方，心中不由感慨。都说蟑螂是打不死的小强，严格来说，人类才是。上下历史5000年，多少次战争，多少次自然难灾，很多动植物都灭绝了，但人类一代一代的传承了下来。人类的生命力很强，韧性很强，求生欲更强，在任何时候，面对任何困境，哪怕希望渺茫，哪怕举步维艰，哪怕天塌地崩，总会有人咬紧牙齿一天一天撑下去。飞累了，我便找个地方休息。突然，我感觉到了不对劲，我从来没觉得一天的时间如此漫长，漫长到一天24小时，像一天72小时。我抬手看了一下防水手表，时间是2092年12月15日，难怪我觉得这一天时间漫长，漫长的像3天3夜。原来极昼已经悄然降临，极昼日不落，持续时间将长达1年。这1年里不见黑夜，这对难民来说绝对是一件好事。黑夜不但滋生邪恶，甚至会放大邪恶。很多暴徒白天不动声色，到了晚上就疯狂抢劫杀人，四处引发血腥暴力事件。极昼的降临变相的给弱势难民提供了几分的保护力量。回到我的世外桃源，我发现陆陆续续有难民爬上了这座岛。我看着那些难民，愁上心头。我可是花了2年时间才将这片废墟清除干净，庄稼都能长出来了，打造绿洲计划也不远了。眼看世外桃源指日可待，难道仅仅因为不想被难民打扰就离开不成？
这座陆地不属于任何一个人，难民有权利选择在陆地上的任何地方定居生存。纵然在暴力横生、草菅人命的末世，我哪怕拥有炮弹，也没有权利独占这座陆地，更没有权利为了独占陆地向难民开炮。我不是疯子，不是杀人不眨眼的魔鬼，更不是这个世界的主宰。最好的模式就是井水不犯河水。但问题来了，我住在山顶，出行方式非常拉风。徒步的难民成天看着山顶有直升机飞来飞去，谁不好奇？一旦有难民对山顶充满好奇心，迟早会有难民登山打探情况。连直升机都有，其他物资会少吗？粮食会少吗？山顶再穷，也比他们这些难民富有。既然富有，肯定得抢啊！双方发生冲突，只是迟早的一件事。我漫无目的的飞着，脑子里思考着各种问题。我做了一个决定，操纵直升机偏离航线，朝着闹城的方向飞去。既然无法阻止那些难民的靠近，那就找一帮人管理那些难民。全球进入废土纪元，我花2年打造了世外桃源，如今越来越多的难民朝这里聚拢，我有了建立基地的想法。我飞行了半个月才找到曾经的闹场，我担心会受到空管，登陆之后第一时间换上了末日战车。离基地大门不远处，一群没有资格进入的难民围在外面，我怕车上的尖刺误伤人群，只能大大减速。这样一来，立刻出现新的问题，物资极度匮乏的难民纷纷将我视为大肥羊，又仗着这里距离基地大门不远，于是莫名的自信，乌泱泱的人群组成人墙挡住去路。不交物资不准走！哼！妈的，给脸不要脸！老子开20码，你们拦路打劫，老子现在开100码，都爽了吧？要不是顾及到一部分不想抢劫的难民，我能将车速飙到250码。小龙，你没死啊？几位曾经千岛湖一起战斗过的精神小伙都围了过来。靠，难怪刚才总有一种似曾相似的感觉，原来眼前这个很狂很傲的家伙，就是2年前的那个很狂很傲的牛同志。靠！好歹一起扛过枪，就差一起嫖个娼，你咒我死是几个意思？这位同志，请严肃点，我们正在执行任务。你们不是在魔城吗？怎么来闹城了？我们本来就是魔城从闹城借调过去的军人，现在只是回到原部队，然后官方基地需要军人维护秩序，又把我们从军方基地抽调了过来。还真是哪里需要往哪里搬啊！还能再见面就是缘分。哥几个拿去分了，其他精神小伙全部好奇地围了过来，一个个震惊掉下巴。大米、燕麦片、饺子、蔬菜干，还有2斤腊肉。往下翻出了一条华子和2瓶五粮液。自从格局打开了，我出手相当阔绰，只要能把精神小伙拐跑，这点物资算什么？狗大货，你个狗大货！2年不见，你还是这么的毫无人性。跟我混，包你们顿顿大口喝酒，大口吃肉。精神小伙们当然不信，飞快地分着物资。分完物资后，我从小龙口中得知了当下的情形，并得知老孙等人并没有来此。去军方基地问问吧，兴许人都在那边好好的。行，我去那边问问情况，空了过来找你们说点正事。阿牛，真的是你小子咋一点没变？我俩含蓄了几句，听说我来找人，何营长十分热情地邀请我进去。登个记就行，不用交物资。不用交物资？不用，直接进去就行。我总觉得哪里不对，下一秒我笑哭不得。何营长不带这么坑人的，不交物资进入军方基地的只有一种人，入伍当兵。就我这体格，连基础考核都能免了。好家伙，我想拐跑何营长手下的10个精神小伙，何营长竟然想拐我，这个世界怎么了？就不能多一点点真诚？交完物资，进到咨询大厅，突然我看见了一个熟悉的身影，白大爷。阿牛，你还活着？我就知道你小子有本事，让自己活下来。久别重逢，我跟白大爷聊了很多。临走之际，我将白大爷拉到无人处，从空间掏出一大包物资给他。阿牛，这些东西是……快拿回去，别让邻居看见。现在家家户户都饿肚子，总司令家都拿不出这些物资。阿牛，你老实跟我讲，你在外面到底发生什么事了？我知道你是有本事的，可要收集这些物资，还要保住这些物资，绝非易事。是不是被人惦记上了？你是回来找人帮忙的？没事，我就是运气好，酸完雨后捡了不少物资，然后找到一个还算不错的地方定居。这2年把居住地收拾得不错，闲得无聊，就想回来看看大家。这2天我一直在基地外面转悠，想看看老孙等人会不会因为交不起粮食，只能扎住在难民营。来，老子带你看点东西。工作、责任、难民、家人、病中的儿子。白副司令身心疲惫，但又不好拒绝老父亲。当他看见小房间里堆满了物资，从吃到穿到生活用品样样齐全，他觉得自己眼花了。要不是就是工作太累，出现了幻觉。白大爷很快将物资的来龙去脉一五一十地说个清楚。全球进入废土纪元，所有土地都种不出植物，而我却拥有一片世外桃源。如今越来越多的难民朝我这靠拢，
我决定建立基地。我在难民营逛了几天，也没找到老孙等人。其实我跟老孙几个也不算深交，但末世之下，认识的人一个一个都洗光了，终归有一丝遗憾。你是牛疯子？有事？我管你是牛疯子还是王疯子，到了闹城什么名号都不管用。识相的，把你这辆车主动送给我。小子，咱们张公子可是官方基地一把手的公子，他能看上你这辆破车，是你的福气，你可别不知好歹。哎呦，张公子久仰大名，喜欢我这车，拿去拿去。早闻张公子大名，果然是一表人才，人中龙凤。实不相瞒，我一直想跟您认识一下，只是苦于没有门路。今天这不巧了吗？走走走，我带您去试试这辆车的性能，绝对牛逼。傻屁，从来只有我抢人，敢抢我的都成了喜人。我这2天想了很多，我觉得阿牛应该是遇到什么事想找帮手。这世道人心险恶，找帮手肯定得找值得信任的人，他心里肯定希望我能帮他，但咱家现在的情况，他开不了这口。那您的意思呢？你先睡一觉，我去找他聊聊。如果他那边距离基地不远，我想如果距离不远，等他找到帮手之前，您可以顶一下，但距离太远的话，我肯定不同意。多少战友与父母失联，末世之下与家人失联，极有可能就是永别。如今自己父母就在眼前，他偷着乐都来不及。老父亲已经年迈，他怎么可能同意骨肉分离？帮不上忙，这些珍贵物资一样不少的还到对方手上。至于救命之恩，只能由他将来主动找机会偿还。大哥，马杀鸡吗？半斤土豆玩一次，8两土豆可以双飞。破布棚子下站着一排女人，一个个蓬头垢面，两颊无肉，有的眼神闪避，害怕被客人挑中，有的眼神渴望，自愿用身体换一点粮食生存下去。哥，您要是不好女人这一口，我们还能给您安排男。你小子没跟我说实话，有困难都不开口。我什么都不缺，能有什么困难？我知道你是回来找帮手的，我可以帮你呀。天上飞的，海里跑的，陆路跑的，我哪样不会？你再不说实话，我可要生气了。我那边确实比这里强100倍，也确实想回来找几个帮手，尤其是您老这样的10项全能，简直就是一块宝。但毕竟我的定居地不在闹城，你那边比这里强100倍。小子，你吹牛的吧？外面都是一片废墟，还有比基地更好的地方。我要是吹牛，能拿得出那些物资吗？白大爷无法反驳，我看得出来，他是真心想在我需要帮手的时候能帮我一把。算了，不管距离多远，我都得去搭把手。这样，您再多找几个人一起去看看，最好是您的老战友，不然我信不过。找人多一个人，可就多一份粮食消耗。你物资够吗？我拍拍胸口，只差把毫无人性写到脑门上。这么说吧，就算养活1万人都不是问题。招呼好阿牛，我去找你李叔。只要是我的老战友就行，最好海陆空齐活。海陆空，你在哪座军方基地任职？阿牛，感谢你帮助过老爷子，大恩不言谢。往后有任何事只管找我，只要不违背国家利益，不违背组织纪律，我责无旁贷。这事儿要是放在以前，我肯定谦虚几句，然后恭维对方是保家卫国的人民大英雄，再然后就没有然后了。但是现在不是以前。白司令，副的。哦，白副司令，有可能的话，我真想请您帮的忙。你只管说，只要能帮得上忙，我一定办到。军方基地出售军舰、潜艇吗？这家伙是想搞私人基地，还是野心大到牢底坐穿那种？全球经历6年的天灾，可食用物资越来越少，每天都有无数饿死的人，以至于我仅用1500斤发霉的粮食就买下了一艘军舰。谈妥交易时间后，刚好白大爷也带着2名战友回来了。阿牛，人我带来了。这位是老李，曾经被誉为最年轻的舰长。这位是老姜，但凡是路上跑的都难不住他。我们3个在一起就是海陆空。二位，我那儿白大爷也没去过，具体怎么好，值得你们眼见为实。小白同志，跟哥走一趟。别开玩笑了，我要保卫基地大门。你和40发子弹，哪个能让基地大门更安全？小龙眼冒绿光，工业文明化为废墟，每一颗子弹都是不可再造之物，每一颗都稀罕的要死。滚滚滚，早去早回。不是，牛疯子都没说带我去哪儿。可怜的小白就因为40发子弹惨遭队友抛弃。我去取直升机，你们注意安全。
才下飞机，白大爷4人就被周围的环境彻底震惊了。家畜，活的！快看，有狮子，还有条狗！更让白大爷4人震惊的，还是那一片果园，一棵棵果树上结满了果实。土地种得出庄稼，已经让我大开眼界，怎么还会有水果？世外桃源，人间仙境啊！哥，我要住在这，赶都赶不跑那种。趁着4人欣赏风景，我来到空旷地，从空间里将挖掘机、耕地机、切割机、肥料、农具、种子等取出，一一放好。想了想，又放了2只大帐篷。如果什么都没有，总不能说我是凭双手将这里打造成世外桃源的吧？谁信啊？4位，仓库里有衣服鞋袜，有发电机可以烧水洗澡，还可以洗热水澡。他们已经很久没有洗过热水澡了。大地震、酸雨之后，大环境越来越差，连温饱都成问题，哪有时间伐木烧热水洗澡？天灾之后的天气十分异常，2月烈日，6月飞雪，冬日冰雹，有时候上午热得发慌，下午就冻得要死。哪怕是基地的难民都很少洗澡，讲究点的也是10天半个月，用湿毛巾简单的擦拭一遍，不讲究或没那个条件的，1、2年都没洗过一次，浑身臭烘烘的，隔着老远都能闻到。趁着他们洗澡之际，我来到灶台前忙碌，从空间里取出1只鸡、1条鱼、2斤腊排，小鸡炖蘑菇，萝卜炖腊排骨，鱼肉切片马味做酸菜水煮鱼。我有把握将3位大爷留下，但小白，除非小白自愿跟我混，否则谁也不敢跟军队抢人。我很舍得下成本，既然不打算孤身一人活到死的那一天，招兵买马自然少不了医生。别小看了卫生员，在处理各种外伤以及跌打损伤等方面，卫生员的医术甚至比3甲医院的医生更强。阿牛，你心里是什么打算？这里地势特殊，是隐居不二选择。来的路上您老也看见了，难民已经在往这里跑。这么大一座陆地，没道理被谁独自霸占，总要给难民一条活路。但难民多了，一生事端，早一天立下规矩，大家都能过上好日子。白大爷认可的点点头。难民也是人，若不是生存太难，谁愿意活得不人不鬼？但凡有一丝希望，绝大多数难民还是愿意踏实过日子。其实这事儿也好办，眼下哪座基地不缺食物，各基地试种一直不见成效，这里的土质被改善得非常好，而且会1年比1年好。只要跟基地谈一谈，管他们借人才，等采摘时分他们一份，这种天大的好事，他们没道理会拒绝。不行，我自由惯了，有条件帮一帮同胞不是问题，但不想有人手伸得太长，人才是那么好接的。在大义大局面前，个人利益不值一提，别到时候找个理由把我给关了，一个末世资本家的帽子扣下来，我都吃不了兜着走。那你的打算是，有条件的基础上跟基地做交易可以，但不能接受组织管辖？这是肯定的，如果真有那么一天，组织一定要强制管辖，我卷起物资跑路就是，留下一座空荡荡的山谷，让他们管理去吧。3年极寒，1年极热，接着又全球地震、酸雨，90%的陆地沦陷，人类的生存空间被压榨到极致。我是白云飞的父亲，货箱中是珍贵的红薯秧苗，立刻通知相关负责人，尽快派人过来接手。我的天，已经生根了！已经生根的红薯苗代表着成活率，成活率代表着收获，收获就代表着粮食。眼下的大环境，还有什么比粮食更重要？前来围观的群众一个个湿了双眼。基地已经成立2年，我还是头一回见到这么多的粮食苗子。这日子总算有盼头了，未来可期。天哪，我没看错吧？居然还有活的鸡鸭！6只活鸡鸭就在这儿，1500斤粮食在外面。至于1万棵红薯秧苗，只是我的一点心意。你们先忙着，我送小白回官方基地。你送我回基地？大可不必，等会儿搭个顺风车就好了。牛疯子会这么好先，感觉有诈。聪明如我，坚决不上当。下一秒，我拿了一把车钥匙，故意在手中抛来抛去，勾起他的兴趣。巨无霸的车钥匙！小白眼冒绿光，差点流口水。本来好心把巨无霸给你开一圈，毕竟以后就没机会了。既然你要搭顺风车，那我搭什么顺风车？我是不想浪费你的汽油，但你是狗大户，毫不人性，我就不跟你客气了。走起！一切都是为了诱惑那帮精神小伙，没人敢跟军队抢人。但如果精神小伙自愿跟我走呢？官方基地门口，小龙最近很愁，被他一脚踹飞的小白竟然了无音信，凭空消失。一想到小白可能遭遇不测，他就吃不下饭，睡不着觉。小白啊，小白，我真对不起你啊！我的老班长，你现在过得怎么样？
我的老班长，你还会不会想起我？想你，老子想弄死你！你他娘的跑哪去了？小龙爱之深，责之切。一个人抱锤不够，还叫上所有人。一群精神小伙一拥而上，将小白按在地上摩擦。龙哥，不是你为了40发子弹踹飞我的吗？那我有叫你搞消失吗？一消失还20几天，音信全无。到底是你飘了，还是我拿不动刀了？锤他！别打了，包里有宝贝，再打就烂了。好了，继续锤他！我叼着一根香烟，靠在墙根下欣赏小白的惨状。阿牛同志，你怎么也不事先跟我说清楚？这一次我都以为小白出事了，下回你就是给100发子弹，我也不会再上当。不打开背包看一眼吗？这可是小白同志万里迢迢给你们带回来的礼物。什么礼物？1秒之后，他立刻捂住口子，双手将背包抱得死紧，震惊、紧张、呆滞，一副见了鬼的表情。小龙再次打开看了一眼，这才确定自己没有眼花。卧槽！牛疯子这是带着小白穿越了吗？不然怎么会有水果这种东西？对了，差点忘了一件大事，你有没有见过几个二代？其中一个姓张，很嚣张，在我面前嚣张的都洗了。你说的是谁？一把手家的公子失踪了，包括跟他形影不离的几个二代。有人看到他跟着你的车出去了，前后派了好几拨人去找，人没找到，却在野外发现了几具烧焦的昆体，昆体已经被烧得面目全非，但人数对上了，正好5个。你务必小心点。小龙对我有一定的了解，就牛疯子的坏脾气，敢打他的主意，二代照样杀。我心里明了，拍拍小龙的肩膀，一切尽在不言中。3年极寒，1年极热，接着又全球地震、酸雨，90%的陆地沦陷，人类的生存空间被压榨到极致。难民营的一间破茶棚，几个帮派正在对峙。踏凉的，你们也不去打听打听？我陈家帮在天灾之前就各闹成做生意，你也说是天灾之前，现在还想独占地盘，也要看我炸天帮答不答应。娘西皮，我蒋家帮在此，什么时候轮到你们2帮外地佬在这里说话？操，不服就干一架！来啊，怕你不成？他妈的，干就干，谁怂谁是王八蛋！茶棚剑拔弩张，3个帮派老大拍桌而起。下面的小弟一个个亮出刀具棍棒，附近的难民纷纷躲得老远。就在3帮人即将火拼的时候，一个高大帅气的男人走进茶棚，胸前的一把突击步枪瞬间镇住全场。谁是难民营的老大？我去你妈的！明明是老子！你们2个捏豆恩子，想当老大干赢老子再说。那我先说是，我说完了，你们再打。我报出了老孙几个名字以及五官特征，有没有见过他们？没人说话。我抬起黑洞洞的枪口，在3个帮派老大之间指来指去。哟呵，都不说话，还想先争出个老大？那我来帮你们选，点兵点将。你们3个谁活下来，谁就是老大，怎么样？这位大哥，基地建立之初，我们就在这里混，真没见过您要找的朋友。极寒极热几个月，大部分孩子都没了。如果有人带着小孩，我们肯定会有印象。还有您说的2位小姑娘，难民营多的是地痞流氓，如果来了漂亮的小姑娘，消息早就传开了。我不禁感到失望，丢下一包物资，平时帮我盯着点，到时候少不了你们的好处。老板真的是你啊，你还活着，简直太好了。久别重逢，天朝向我诉说着这2年的经历。2年前我离开苟家间没几天，部队就组织群众撤离，田超带着舅老爷走得最早。毁天灭地的大地震害死了很多人，之后天降酸雨，包括老大在内，帮派里1半成员都没能活下来。大地震引发海啸，州城化为废墟，苟家间沉没于深海。他舅老爷凭着老中医的身份，很顺利的进入基地，在医院工作。田超交不起粮食，只能逗留在难民营，人总要生存。之后他跟几个帮派成员外出拾荒，随着加入的老乡越来越多，1年之后重操旧业，干起了2道贩子的老本行，盘子就这么大。各个帮派鱼龙混杂，为了争地盘抢生意，平时没少打架。整个难民营都知道田超有个懂医术的舅老爷，末世之下众生皆苦，连基地都缺少医生，缺少药品。他舅老爷每次来难民营，跟这个号个脉，给那个扎个针，一粒粮食都不收取，极受难民的爱戴。所以平时哪怕帮派之间打架，也很少有人朝他下手。时间一长，他也不想朝让着他的人动手，
日子就这么一天天的过到现在。你舅老爷种过中药材吗？种过呀，我舅老爷铺子后院有片草原。我十分心动。末世之下，医生是被当成祖宗供起来职业，我那里的确很缺医生，尤其是懂得种植草药的医生。小白会种草药，但不确定因素太高。我从背包里掏出5个罐头，我正在筹备基地建设，物资齐全，环境比这里好100倍，但很缺医生，尤其是会种植草药的老中医。你帮我问问你舅老爷，最高待遇，他的妻儿老小同样有生活保障。田超惊呆了，这可是牛肉罐头，基地里那帮嚣张跋扈的2代都不一定能吃到的美味，还一次就拿出5个，简直太豪横了。老板，我能去吗？当然可以，我那边正缺人手，如果你还想干老本行，整个市场都是你的。小白同志，考虑的怎么样？跟不跟我混？大哥，部队现在正是缺人的时候，我一身军装哪能说脱就脱？你可考虑清楚了，我那要啥有啥，你留在这儿连饭都吃不饱。傻子都知道你那好，比这里好100倍，好1000倍。但我是军人，以服从为天职。你那么牛逼，有本事你想办法搞个借调手令。对了，你不是认识白副司令吗？找他想想办法呀。只要命令下来，就算没车没飞机，我爬都要爬到你那边去。有米有肉有鱼有酒，还有水果吃，傻子才不去。我摸着下巴，一副思考的样子。我靠，不是吧？我就是随口说说，你不会真这么干吧？省省吧，你那边又不是官方基地，更不是军方基地，想借兵，做梦去吧。给你点赞。你点头是几个意思？你给小爷等着。我等啥？牛疯子，你给我把话说清楚。3年极寒，1年极热，接着又全球地震、酸雨，90%的陆地沦陷，人类的生存空间被压榨到了极致。我回到军方基地，刚到大门就看见白大爷在那里来回踱步，一副心事重重的样子。阿牛，出事了！出什么事了？原来3人回来后，听从我的吩咐，出去邀请一些信得过的战友。1传10，10传100，一夜之间，队伍突然多出了100多号人。这下子，3位大爷才意识自身不够慎重。这就是事情的来龙去脉。切，我还以为出了什么大事，这算什么事啊？突然多了100多号人，还不算大事吗？那我问你们，这些人的人品怎么样？他们的家人修养怎么样？3位大爷拍胸口保证，这个没问题，都是本分人。在等你回来之前，所有当家人就凑在一起保证过，谁要是拖后腿，甚至不干人事，直接将全家撵到野外自生自灭，绝无怨言。而且有不少军属是医护人员退休，就是年纪大了，孩子在军队任职，孙辈无人照看，这才没进医院工作。这不就结了？都是本分人，又有退休医护人员，这是给我的基地添砖添瓦呀。但队伍里老的，小的，身强力壮的都在基地任职，又不是去打战，要年轻人做什么？我的基地暂时以种植农作物和中草药为主，至于管理难民，有几个会使枪的就行了，慢慢来吧。任何一个班子都是慢慢拉起来了，急也没用。白副司令带来了好消息，一艘战斗机黑鹰，包括配备的热武器，正式跟我进行交易，但前提是黑鹰只能由白大爷负责驾驶，并且白副司令为他的老父亲作保，白纸黑字立下军令状，假如有一天黑鹰上的一颗子弹打向自己人，白副司令会被第一时间押上军事法庭。我这批物资品质怎么样？好，这品质没得说。你是不是有事想找我？找基地谈？白司令果然睿智。副的。哦，白副司令果然睿智。白副司令，我那边种出的粮食，还有没被核污染的鱼类，你们基地缺的，我那边都有。我愿意拿出一部分的粮食，跟基地做长期交易。但问题是，一趟趟的空运根本没有那么多的燃油，走海路吧。我那儿的难民暴徒实在太多，很难把物资安全运到海边。你铺垫了这么多，到底想说什么？借10个兵给我，专门负责物资在陆地运输安全。如果能借1个排，甚至1个连，那就更好了。你咋不上天啊？经过2小时的长谈，我与军方基地达成了初步的合作协议。我只要了小龙等10个精神小伙，除非我命令他们坑害组织利益，否则我的命令为第一位。营长，保重。我去，哭毛线啊！不知道的还以为我要把你们卖到北极去打鱼。3年极寒，1年极热，
接着又全球地震、酸雨，90%的陆地沦陷，人类的生存空间被压榨到了极致。阿牛，等船上的人来了，你打算怎么安排？回来的路上，我观察到难民已经越来越接近我这座岛屿，预计不出2个月，数以千计的难民会赶到我的山脚下，所以必须在此之前拉出一条警戒线。您老觉得呢？成年人一律住在山下，不管是开荒还是管理难民，本来就需要守在山下。这山上土地好，必须好好利用。到时候挑10个会种田打理庄稼的留下就行，药品也是重中之重。朱老头和小白会种草药，他们2个得留下。白大爷果然是想好了才来找我。也许会有人生心不满，这个由我去说，无亲无故，本来也不是接他们来纯享福的。况且这里的条件比基地强100倍，本身就亏待不了他们。要说闹事那也不存在，这100多号人不是老兵就是军属，思想觉悟高，不用说都能理解。只有少部分普通人，应该也没什么问题，但还是得拿出个章程。无规矩不成方圆，由俭入奢易，由奢入俭难，主要还是为了提前防止某些事情的发生。我觉得很有道理，白大爷的想法跟我不谋而合。从始至终，我也没准备把人全部安排在山上，孩子就留在山上读书，年满15岁就放下山锻炼。白大爷活了一把年纪，哪能不明白我这句话的内涵？说质子太严重了一点，但确实跟质子没差别。末世之下，人心隔肚皮。最近几天，我跟白大爷一直在海上寻找物质，发现漂浮物资，能打捞的直接打捞；发现水下物资，记下坐标等渔船回来了再下海打捞。期间在海上发现了几条船，燃料用尽，随波飘荡。船上的幸存者发现了直升机，纷纷挥手，甚至在甲板上写下 SOS。 一看不是华夏皮肤，我理都不理。国际人道救援那是绝对不可能的。牛哥，人多力量大，整个营地都是乒乒乓乓的大动静。老兵虽老，但个个动手能力强悍，才2天的时间，基地就初具规模。又过了1星期，营地的土地都种上了农作物和草药。白大爷找到我，提及下山的事。住宿不要紧，搭帐篷挤挤就成，主要是挖掘机的弄下去，靠人力清理废墟进度太缓慢，设备太笨重，我算过，需要我们2个同时用直升机起掉。不用，我在山下藏了很多物资，包括了挖掘机、耕地机、收割机、电缆等设备。刚才风大，我没听清，你是说你在山下还有很多物资？山上、山谷、山下都有物资？这小子到底有多少物资啊？不行，我得先下去瞧瞧物资还在不在。我陪你去。不用，你先让大家收拾行李，等我的呼叫。陪啥呀陪？陪着一起去，我还怎么使用金手指？3年极寒，1年极热，接着又全球地震、酸雨，90%的陆地沦陷，人类的生存空间被压榨到了极致。原以为是普通人隐居在此，没想到他们竟然有黑鹰。一群鹰将走狗，省了我们去和平谈判。干！肯定干！把直升机抢到手，咱们就可以离开这个鬼地方了。阿牛，你简直太让人震惊了！大家动起来！阿牛提供了这么好的条件，咱们更要努力创造出更好的未来。阿牛，你辛苦了。是挺辛苦的，为了下山找个山洞，绕着山脚下跑了一圈，还好真有个山洞，不然那么多设备，还真不知道藏在哪里，才不惹人怀疑。靠！有伪装者在窥探我们，人跑了，我们正在追。追你妹啊！子弹不比2条腿快，直接开枪。但是跟你们说了多少次，营地的安全比子弹重要，开枪！他娘的，要不是俺骨头硬，下巴非脱就不可。局里还有1颗子弹，他没开枪，把这孙子给我宰了。他说他也是军人，曾经受服役于京都。上次没炸死你个孙子，小爷今天非把你打成筛子。大哥，你别冲动，老子冷静的很。那你抢我的枪干什么？小龙脸都绿了，这是部队配发给他的步枪，人在枪在。小龙抢回了自己的枪，飞快的躲到旁边。这么多人，我又不好从空间里掏枪，我左看右看，最后捡起地上一根铁锹，凶神恶煞的冲了过去。
此时废墟中冲出一群野人，头发脏到打结，脸上全是污渍，身上的衣服破成了布头。住手！你们要是敢动他，我们就跟你拼命！你们是军人，说出你们部队的番号。对面说出部队番号，巧的不能再巧，正是白大爷大儿子曾经待过的野战连队。大家不要冲动，都是自己人。那天狙咱们飞机就是这个孙子。谁让你飞我头上，还一路跟随？跟随你妹！你把老子的直升机锯了个洞，老子今天也要在你身上戳个洞。阿牛，别冲动，这里面肯定有误会。误会个屁！你不是丢了2个手榴弹炸他吗？就当扯平了。是啊是啊，阿牛冷静一下，都是自己人。一群赶来抢人的野人都懵了，双方之间没打起来，对面的小白脸却被一群老头给围住了。来，喝杯水消消气。这孙子打坏我的直升机，我冷静不了。息怒息怒，等老白的消息，情况不对，再把人宰了也不迟嘛。来，抽根烟消消气。不抽，我要捅了那孙子。小祖宗哎，只要确定他们不是东西，我帮你捅。对对对，到时候你都不用动手，我捡块瓦片割他身上的肉。就是瓦片割肉比钝刀子割人还叫人痛苦。我对每个人都细问了一遍，没发现任何问题。一帮退伍军人搭乘高铁光荣返乡，途经京城的时候遭遇到了超强台风，整个车厢都被台风吹走，熬过了极寒极热，刚踩上南城的土地，结果毁天灭地的大地震来临，山崩地裂，他们随着陆地飘到了海上，陆地上有山洞，这才躲过了酸雨。这几年他们想尽一切办法，始终走不出这片海。白大爷讲述的十分详细。他们之前发现了直升机，就打算前来借用，后来看见了黑鹰，想歪了，所以照你的意思，我不能捅那孙子了。小祖宗哎，你咋还想捅人？捅肯定是不能捅，不过打坏了直升机肯定得赔。一群野人穷得叮当响，不如让他们干活，一是赔偿直升机的损失，二是付出体力当船票，怎么样？哼，你的意思是我还要拿粮食养着他们？好家伙，白大爷，你真不愧是我大爷！你想让他们干活换饭吃，你当我不知道？那不然怎么办？毕竟他们真不是暴徒，总不能都突了吧？行，就让他们干活，干最累最脏的活，尤其是那孙子，让他打扫厕所去。全球进入废土纪元，我花2年打造了世外桃源，如今越来越多的难民朝这里聚拢，我有了建立基地的想法。自从暂时收留了这群野人，我的脾气一天比一天火爆，看谁都不顺眼。尽管这群野人乖乖交出了武器，每天一声不吭的埋头干活，我依然看不顺眼，甚至连口粮都想克扣，还成天在小龙9个精神小伙面前挑唆。重点看打坏我直升机的那孙子，修个厕所3天都没修好，要他何用？崩了吧！大哥，说到底，你不就是想打击暴富吗？你干嘛自己不动手，成天撺掇我嘎人是几个意思？东南西北分别安装了电网，我扔了一块猪肉测试，当场被电得焦黑。不错。哪天开船？之前你不是说每3个月向军方基地送一批物资吗？是那帮野人急着坐船走人吧？急什么？给我把地耕了才准走。哼，地耕了，石头石子清除干净了吗？碱和肥料撒了吗？搞定这一切也不过半个月时间，我还想找茬，但这群野人为了回家，时刻都在忍气吞声，我已经无茬可找。来2个人跟白大爷上山取物资。我需要你回基地。哥，咋了？难道老板要赶我走？我不想走啊。让你回宁城当交易市场的老大，干不干？干。老板，衣服鞋子什么的还行，餐具和化妆品能卖出去吗？那些难民连饭都吃不起，怎么会来买这些？谁让你卖给难民？针对那帮富太就行。你的任务就是利用这些物资掏空他们手中的粮食。天朝瞬间就想起打他耳光的几个富二代。老板，我一定把他们手中的粮食掏个一粒不剩。安排完一切，我独自跑到海上打捞物资。2只大型储油罐，石油能带动各种机械化设备。无论哪个基地，有了机械化设备的运转，才能更快更好的全面发展。7节火车车厢里面装的都是大块煤炭，煤炭也是好东西，煤是重要能源，也是冶金、化学工业的重要原料。天灾之前，我国1/3的煤炭都用于发电。还有8个月，白昼将退去，极夜降临，世界一片漆黑。他们是军人，我就不信他们会把咱们老百姓电死。电网肯定没通电，我们一起把他给推了。这段时间，难民上演了哀求、诉苦、耍赖、道德绑架，甚至暴力冲突。我不在，没人敢私自放一人入内。
不好意思，走火走火。暴徒和难民都不甘心，远离大门继续密谋。你们几个负责冲出去拦住挖掘机，实在不行就往地上一躺，我赌他们不敢压过去。我们几个负责把司机拉下来砍死，然后暴徒和难民根本想不到，他们撤退了800米进行密谋，对方竟然还是能精准找出带头人，然后一枪打醒。行行好，我上有80岁老母，下有……来，把你80岁老母拉出来看看，拉不出来崩了你！理由千万，非要当混蛋，你把我当傻子，还是把我当智障？还有你们吵什么吵？不都说了吗？全部排好队，准备接受审问，放不放你们进入禁区，就看你们诚不诚实。你确定是牛哥吗？我确定。你走吧，去找牛哥，我实在走不动了。不要啊！一起走，你别睡，我们不是说好了要一起找到牛哥的吗？别睡，不能睡，睡着了你就醒不过来了。3年极寒，1年极热，接着又全球地震、酸雨，90%的陆地沦陷，人类的生存空间被压榨到了极致。再警告一次，准你进才进，不准你进就乖乖走人。到了这里还想耍横，下场就是就地枪毙。1天时间过去，通过审核的难民被允许进入基地，暴徒全部拦在外面。一个个暴徒隔着一道电网，对禁区里的每个人充满了恨意。你小子是不是瞎？没看见他们一个个的是什么眼神？都给我崩了！不用都崩了吧，让他们自生自灭就是。你今天心软把人放走，来日他们就会跑出来抢劫物资车辆。你个二货，是不是忘了自己的本职工作？反应过来的2人立刻追了上去。不要嘎我，我也是没有办法才嘎人的。我想要活下去，有错吗？你想要活下去，没有错。我为了基地的物资安全，嘎你也没错。龙哥，看开一点吧，这些暴徒早就没救了。今天不嘎他们，他们迟早会闹事，到时候会洗更多无辜的人。今天进入基地的难民一共1540人，男性1340人，年纪是18至45岁之间，女性只有200人，年纪最小的15岁，最大的32岁，没有小孩和婴儿。末世之下，女人的生存几率不高，能活下来的绝大多数都是依附于强大的男性。在野外，老人和孩童几乎没有生存空间，连那些官方基地，未来几年都没人敢生育后代。你看着安排吧，安排几个人对他们进行监视，动歪脑筋的，手脚不干净的，一旦发现，直接丢出去。禁区止步！卧槽，碰死啊！黄毛和小太妹怎么会出现在这座陆地？那老孙和小屁孩呢？是不是也在这座陆地上？从情感上来讲，黄毛和小太妹连朋友都称不上，但毕竟是从前为数不多的熟悉之人。天灾无情，死的人实在太多，如今还能再见面，心中不免有些动容。能躲过大地震，幸存到今日也是不容易。那帮难民还没睡醒啊，都给我叫起来干活！我靠，牛疯子，我是你的奴才吗？成天叫我干着干呢。疯牛基地禁区止步！同志别开枪，我们是自己人，这是我的证件。天府聋哑学校的副校长。是，这些都我的学生，都是聋哑人。等着，我这就叫人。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小心！我日你大爷！小本子，我操你祖宗！哥，我把领头的小本子砍成8块，一个吓尿的小本子全招了。这是审讯记录，我看了一眼，再传给白大爷等人看。仔细看过审讯记录的众人一脸惊骇。奶奶个熊！就知道这些在华夏长大的小本子没安好心，竟然是间谍，难怪看不出来。 200多人，还有几十支枪，确实不好对付。总不能直接用炮弹吧？太浪费了。坐标距离较远，耗时耗油。阿牛，你就说怎么干吧。军方基地那边怎么样了？那边基地出大事了，那6只鸡鸭被偷了。鸡鸭有士兵负责看守。 一帮挨千刀的难民竟然把轮值的士兵给打晕了，
抓到人的时候，只剩一地鸡毛鸭毛，红薯种也死光了。云飞恳请你能再运一批过去。没问题，但这批不能白送。那是兑换积分还是交易物资？我只想要热武器。我就知道你小子没安好心。小本子钱少都摸上岸了，把我吓得吃不下饭，睡不着觉，时刻惶恐不安。来，我们商量下怎么才能骗不交换到热武器。哼，疯了吧？我怎么可能去骗我儿子？乔丁说的，在文人的世界里，这怎么能叫骗？这叫善意的谎言。最终在我的软磨硬泡下，白大爷拿出了最后的底牌，2架退役10年的坦克，虽然有点问题，但是修还能用。炮弹给几发？10发。10发？20发，真不能再多了。工业文明尽毁，打一发少一发，10发都不一定弹下来。有坦克没炮弹，有意思吗？有啊，没炮弹撵着敌人压，也能压死成千上万。好有道理，我竟然无法反驳。这里是大海环绕的陆地，假如将来有大批敌人来犯，出动坦克还真能压死一批又一批。这样说起来，这笔买卖还是可以做。哦，是不是还少了什么东西？白大爷心脏一跳，闭紧嘴巴，坚决不上当。你看是不是少了潜艇？我要求不高，即将退役的潜艇来2艘就行。小祖宗哎，我是真的惹不起你。一想到闹城的生意，我立刻想到黄毛的用武之地。天朝人不错，踏实机灵，但再踏实的一个人都经受不起利益的诱惑，让天朝一个人独掌宁城的经营大权，保不齐哪天利益熏心背叛我。当老大的要懂得玩平衡之术，有些亏吃一次就够了。哥，这些东西富太太们肯定喜欢，但论市场，还有一样东西最难求。什么？小雨衣，你懂的。旁边的小太妹脸红到了脖子。哥，你是知道的，人在任何时候都分3、6、9档。天灾前的那帮超级大富豪、大贪官，照样活得有滋有味，越有钱私生活越乱，同时又非常惜命。小雨衣绝对是爆款。我忍俊不禁，这玩意儿我还真有。3家进口超市的储存仓库，怎么可能少得了这玩意儿？你再想想，还有什么市场爆款？柠檬片要挑出来单独卖。天灾末世，避孕是大事，在众多不靠谱的避孕偏方中，喝柠檬汁能排前3。这怎么行？这根本不科学。柠檬汁富含维生素，维生素溶于水，它靠不靠谱不重要，科不科学也不重要，重要的是有人相信它有效，它就能成为供不应求的另一个爆款。黄毛口若悬河，生意经一套一套的搬出来。物资没问题，你记住一点，交易来的顶尖物资别跟基地兑换积分，让老李运回来。还有，多去黑市走走，热武器有多少弄多少。小的遵命。天灾作妖，安全为重。我们需要把附近的所有小岛整治一番，分别建立瞭望台。你这个想法很好，谁也不知道天灾何时结束。往最坏的打算，确实应该控制附近的所有小岛。海上直升机在飞行，机身的影子落在海面上，吸引了一群鲨鱼。这批鲨鱼的个头超出了正常范围，眼睛变成了红色。鲨鱼们游动速度极快，跃出水面时高度达到3米，它们的面孔狰狞，红色的眼神十分凶残。有船，东南方向，船上9个人，是小本子。小本子发现了直升机，谨慎地拉枪上膛，眼冒绿光，挥手示意：“快掉头，把红眼鲨鱼引过去。”小心点，如果小本子有狙击枪，我们就危险了。枪声响起，一个手拿狙击枪的小本子连人带枪掉进海里。突然受到攻击的小本子们准备开战，但距离过高，射出的第一颗子弹全部打空。直升机完好无损地从小本子头上飞过，小本子转身继续朝天上开枪，突然被撞向海死。直升机掉头继续飞向目的地，海平面上出现了一座小岛。直升机还没靠近，荒芜的小岛上冒出一群野人。这些难民怎么处理？我命令旁边的楚凡下去，让他去了解一下这群人的来历。楚凡刚落地，就有难民冲过来，想要抢绳子。这是难民们被困太久后的本能反应。楚凡只能举起枪威胁，才吓退了他们。难民们急切地与楚凡交流，讲述了岛上的情况。岛上的难民是属地本地人，大地震将他们困在岛上，一开始有几百人，现在只剩下52人，其中男性43个，女性9人，没有老人和小孩。你确定？我确定。不是，我是说他只比划了2下，你确定他说了这么多？哼，请不要怀疑我的军事素养，你不懂军用手语是你的无知。接下来是第2座小岛、第3座小岛，情况基本一致。岛上的幸存者情绪激动地抓住楚凡，不让他离开。
在第4座小岛，我觉察到了危险。之前3座小岛上的难民看见有绳子抛下时，争先恐后的往前冲，但这座小岛上的幸存者却一个个缩在树林里不冒头。楚帆刚落地，一群手持武器的暴徒从4面8方冲来，他们面目狰狞，眼睛冒着绿光，像一群野兽。孙子，狙击枪子弹，老子就2万发，你给老子瞎浪费一颗试试。这么多，其他型号的子弹你到底有多少？老头儿，年纪大了就多注意养生，年轻人的事少打听。你要是我儿子，我现在就把你打的妈都不认识。你说谁年纪大？男人至死是少年。哦，老大爷请自重。上次早晨一柱擎天是什么时候？您老还记得吗？白大爷气得差点喷出一口老血。男人之间的对话本来就粗犷，尤其是上过战场的，嘴上的垃圾话一套接着一套。我觉得自己嘴皮子已经够利索，竟然败在一个老头手里。大爷，你祖籍哪儿的呀？哼，你撒泡尿都要被冻掉小鸡鸡的那嘎达。我认输。我认输后，注意到前方出现了一座小岛，岛上的幸存者挥舞着手，发出求救信号。直升机靠近后，看见了写着牛哥樱花小区的求救信号。你是杨思田吗？杨思田哭着回答说，他们曾经看见过我，但我却直接飞走。大佬，我终于见到你了。我不禁想躲开，因为真的很臭，但我克制着自己，耐心的等待着逗逼少女哭完。我这不来了吗？赶紧起来！其他的难民看着这一幕，非常羡慕，干净、整洁、强壮，有枪，还有直升机，确实是真正的大佬。然而，他们也很担忧，因为直升机空间有限，装不了太多人。杨思田察觉到了他们的顾虑，主动拉出一个年轻小伙。牛哥，他叫小万，多亏了他们的照顾，我们才能活到现在。我是为了收服几座岛屿而来，方圆200海里都要仔细搜查一遍，暂时不能带你们走。飞机上有物资，全部留给你们，你们负责安抚大家，最多再过1-2个月，我一定会来接你们回基地。牛哥，有你这句话就足够了，我相信你一定会来接我们的。那是，大男人言出必行。等新一轮的难民进入基地，你挑一批人操练起来。我有种预感，几周之后很可能极夜降临，世道只会越来越乱。刻意也好，误打误撞也罢，迟早会有外人登陆。老子基地的物资丰富到老子自己见了都想抢。我这话很狂，但确实让人无法反驳。连官方基地都成天捉襟见肘，疯牛基地却富得流油，谁见了不想抢？总之，3个月内必须把护卫队搞起来。可以，但只要有外出的机会，绝对不能少了我。他留在疯牛基地是为了打听弟弟的下落，被牛疯子打击报复到天天捡大粪，忍耐至今就是看上了疯牛基地的资源。哼，你为基地做出什么贡献了吗？就敢跟我提条件？你现在去把小本子基地一锅端了，把热武器全部给我弄回来。只要你做得到，别说外出的机会，赏你一条渔船，随便你跑都行。下次再敢给我讲条件，你就继续回去捡大粪。得，他算是看明白了，牛疯子就是验过拔毛的牛卡皮，他说什么你听着就是，但凡多说一句，他就会把你往死里整。哦，对了，以后疯牛基地实行贡献制度，基地以大山为中心点，向外分成9个不同区别，贡献高的住大别墅，贡献低的住外围，没贡献的取消居民资格，绝不养一个贩子。你这不是把人分成3、6、9等吗？古往今来，历朝历代哪个不是3、6、9等？白大爷不认可我的决定，斟酌了片刻，用心良苦的引导。那都是封建王朝的老黄历了。我华夏曾在建立之初明确提倡以人为本，以民为本，人人平等。那为什么农民没有退休金？白大爷一肚子的良言，直接被这一句话给彻底堵死。再说了，我这是私人基地，制定什么样的制度，自然是我说了算。白大爷又被对得哑口无言。仔细想想，我能每个月运输一批物资前往闹城，已经在帮忙解决民生问题。本来我可以不这么做，我有吃有喝有热武器，大可以占山为王，不管难民的死活。如果不是我，他们很多人很可能已经饿死、病死。我虽然自私，但绝对不冷血。末世之下，自私自利不是缺点，是生存之道。疯牛基地是你的，你说了算，你怎么安排，我们怎么做就行了。哟，不准备继续给我讲大道理了。阿牛，我要给你道个歉。我不该将我的思想强加给你，早就不是受法律和道德约束的太平盛世。末世之下，活着才是一切，活着才有希望。上一世天灾前，我被校花女友联合好兄弟被判破产，天灾后又被姑妈赶出家门，被迫饥寒求生。这一世重生归来，起初我的心中只有仇恨，是要报复所有加害过我的人。可是当我把所有的仇都报了之后，看着这被天灾破坏的满目苍凉的世界，我心中不免升起一股悲凉。为了能够延续我华夏文明，我在大海中建立了一座基地，带领难民们开荒种地，定期向华夏同胞们支援物资。在我的支援下，人们慢慢看到了希望，暴徒越来越少，生活也越来越好。
一切都在向好的方向发展。各位哥哥姐姐，本故事就到此结束了，后面会给大家提供更好的故事，谢谢大家的支持。